会不会太可爱？Gogoro 跟玩具总动员梦幻联动，以 Gogoro EZ500 推出联名车款，分别是巴斯光年的浩瀚宇宙号和翠狮款欢乐牛仔号。在车身设计上，车前饰板有玩具总动员的徽章，并且标配极简头灯造型细胶套，还可以另外加购后照镜细胶套。侧边呢，则是有巴斯光年的雷射按钮或者是蝴蝶交接给翠狮的警长徽章。脚踏板也同样采用角色的代表性图样，真的是细节满满。而且最酷的是这个启动音效，竟然是 You've Got a Friend in Me。其他配件还有安全帽、防滑垫、巧纳袋、野餐提袋等可以选购。而为了配合联名车上市 ，Gogoro 也在松山文创园区举办3天的快闪活动，现场设有多项关卡，像是可以体验一键倒车、超省绿中柱，或是透过弹跳拯救3眼怪、寻找弹簧狗藏身住宿等等，还有多处的打卡装置，完成指定任务就有机会抽到 Gogoro 跟玩具总动员的全新联名车款，千万不要错过了。